我看一下这题哦，他说这两个，对吧？哈，平方相加是几？20。求这两个，求这个四则什么是最小值？我一再强调，只要看到求最大最小值的时候，出现平方相加，麻烦有什么事？科西不等式。只是用科西不等式的时候，麻烦用什么？用填空法。第一步，先把 POS 拿好来。行不行？马上先把平方相加乘上平方相加，这两个平方相加乘起来之后要等于大于等于相乘几次？两次。各位，平方相加乘上平方相加会大于等于相乘几次？两次。首先，好，这边有没有平方相加？有，把有平方相加填进来。怎么填？这 9x 平方要整个缩进来变成 3x, 对吧？ 4y 平方缩进来变 2y, 这样才对嘛。可不可以？可以齁。所以说把这有平方相加的地方填到左手边。这 6x 减 2y 有没有平方相加？没有，麻烦写到右手边，这样行不行？可不可以？可以齁。今天要凑出这个不等式要怎么凑？它们有特性。头乘头要等于 6S, 所以说这边3尺乘上多少会是 6S? 2, 所以说今天这边要凑出来是几 ?2, 尾乘尾要等于负 2Y, 所以 2Y 乘上多少是负 2Y? 负 1, 这时候这两相乘凑出来才会大于它，这样行不行？所以说这时候你看一下，把这边乘开是几 ?9S 平方加上 4y 平方，行不行？乘上4加1是几？ 5, 大概等于 6s 减 2y 几次？两次，行不行？这个东西是几？ 20 乘 5, 100。所以说老师可以知道 6s 减 2y 的平方会小于等于几？ 100, 这样行不行？可不可以？可以齁。所以说把平方拿掉之后，可见6s 减 2y 平方，不管大于小于，先看等于 100, 可见 6s 减 2y 是几？正负几？ 10, 小于取中间，所以 6s 减 2y 会介10到负10的中间，这样行不行？所以说我可以知道这整个事实来讲，对 6s 减 2y 而言， 10 是什么值？最大值。负10是什么值？最小值。所以说题目求最小值是多少？负10。这样可不可以？可以齁。OK。